爸爸对不对？这位爸爸帮忙一下啊！来帮忙来姑家拿资料，拿笔球出来，再帮忙好，第四桌请蒙允杰、李宇轩出队。宇轩爸爸帮忙当成好不好？来开始，因为8强其他小朋友很厉害的，对。我们绝对不打5战3胜哦，5战3胜，大家加油，5战3胜啊！
对，就是。